你好，我是思明 ，Merry 发财啊！今天我们要来玩这一款外国制作的恐怖游戏啊，猩红之血好像是这个名字，反正名字听起来很臭，我就有月经味 ，OK？ 那你可能又会说思明 ，Christmas 已经过了很久了，现在新年了，你才来玩这款游戏 ？No， 我这个人很崇眉洋歪的 ，OK？ 对于我来说，每一天都是圣诞节，所以 Happy Luna！ Anyway， 我们立刻开始吧 ，OK？ 这款游戏啊，它的好评挺不错的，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 ，Let's go！OK， 已经开始了。哇，出面大风大雨哦，不是 Christmas 喎喂，一起地哦。哎，不要空哦。这什么？我操作蛮简单，那怎么解？啊，自己解。What have you been up to while your better half wasn't around? Hi， 乔伊斯，最近我不仅忙完了大把的文书工作，还恶补了许多续集。我是什么人，你还不了解吧？乔伊斯，我每天都过得很充实呢。是谁啊？是我妈吗？不知道，可能是她女生之类的吧。Q 或者 E 啊，右边感觉就很句号聊天，左边吧。I'm warning you, Mark. If you watch the third season of Dark Vengeance, 她是我妈。There will be blood. 为什么她对焦样子 ？Negotiations, so I'll be home sooner than you think.I took a bunch of pics, just like you asked. Let me send you one right now. What do you want to see? My photo in the mountains or from the pool? I forgot to say that hotel had a luxurious swimming pool. 在山里拍的照片，你说富丽堂皇的泳池，让我看看是不是？所以在乎你在泳池拍的照片。哦，选了泳池的照片，等下 YouTube 给我黄标。哦，不要 OK， 我要看山了。我就不要给你们看泳池照。Almost no wind. Okay. It was a perfect time for snowboarding. 可是他哪下水啊？本来没有黄标 ，YouTube 看到哪下水又给我黄标。我的手机会狗叫哎，他是我女朋友吧 ？I know that you don't like meeting new people, but Mark. I'm worried about you, Mark. 刚刚那个就是山 ，What the hell？ 你当我智障哦？那个明明是雪地的照片 ，Bro。OK， 我是一个孤独星。打也不是，今天我收到一封信，我不知道我收到一封信，但还没有打开看看。然后打也不是，我今天收到一封信。Someone write you a personal letter? That's so cool. Open it up and tell me what's inside. It's near the entrance, right? 为什么你会知道？干，他很变态啊！怎么知道我现在一举一动啊？这可以开吗？哦，这可以开。What's inside the envelope? 哦哦哦，他的墙壁，他的那个壁纸是绿色啊！我以为打开有鬼要弹出来吓到我。是什么？怎么会有人在这边放？红蓝青这不丑，但是男主智障低能儿。哦 ，You keep your mail at the front door, right？ 前门哦 ，OK， 前门在这边。哦，这个，亲爱的，我好想你，可是这段关系黯然收场，我已经准备好给咱们爹娘第二次机会了。也许我之前是做了几件傻事啊，但我不会重蹈覆辙了。我向你保证，小舌子拉高高，一百年不许变哦。让我们见个面，好也好，可以吗 ？If I didn't lose my phone around four times a day, well, who's it from? What did they write? 只是税务来的信罢了，是爸妈寄来的相片，没是我信。两个的错误啊！我以为是他写来要复合，我们听起来是要复合啊，还是说这个寄信的跟里面这一个人不是同一个人？一吧，我没有欠钱呐、啊，新年不欠钱 ，OK， stop bro。哎呀，小猫咪，喵喵喵！你撒谎了，乔伊斯为你高兴。哇，所以他知道我撒谎吗？怎么这么奇怪？还是他中文翻译有问题啊？哦不不不，他现在说什么？要我去窗户看看。啊，我家里没窗啊，我只是有钱贴了那个绿色的壁纸，我没有钱安窗户、啊。自己。Go upstairs and look through your bedroom window。啊，我又要回去了，是不是？啊，很好玩啊哈，台女，这壁纸真的很丑，怎么会有人，怎么会有人连绿色？哦，这可以开啊，不行。回来二楼这边唯一扇窗户，是不是？Did you lose your bedroom? I mean, sure, you only recently moved in.哇！喷得我一脸屎，可以关吗？看见什么？看见我的女朋友在家里搞灯光秀咯。你已经到了呀？哎呀，怎么不打电话呢？我原本可以去机场接你的。哦，这是女朋友，这是我的右手啊。电话里面这个，有情趣一点，有情趣一点。你搞灯光秀啊？阿尔卑斯啊，去阿尔卑斯爬山。Now on to the second part of my surprise, but first.Show me your festive mood. 好，我要用我的在这边甩吗？蛮有气氛的。要怎么做？要不我直接过去你那里得了。哎呀，不然我直接过去啊！让我惩罚惩罚你。No, Mr. Grinch. 然后让你变成猩红之血。You had sparklers in your closet, didn't you? Light them up in front of this window.
很烦呢、欸，我现在又要去找什么什么棒棒，我老二不行吗？哦，应该是在这里哦，也可以开。哎，是这个吗？手持照明弹，这个火炬比普通的烟花更具威力哦。我能把它拿在手中，这东西会奏效。我觉得我现在在窗户附近将其点燃，放大、缩小，这是大棒棒。然后这个是小棒棒。Shut up! There it is. Now I can feel the Christmas spirit. Yeah, yeah, yeah. Right, here's the second part of the surprise. Okay, okay. Do you remember okay. that French wine you wanted to buy until you saw the price tag? 买了我想喝的红酒吗 Today, we'll try it out. I also okay. got some fireworks. So take your sparklers and come over. Let's celebrate Christmas together. 所以我可以过去哦。哇，我的电话直接被吹出什么一声小哎，在上面连着。啊，你好奇心这么重啊？他放在圣诞节时要随手带下去。嗯，我不会告诉你是什么的。给你准备的礼物，抱歉，我没想过我俩在一起过节。一的话，我一讲可以立刻分手，然后这游戏结束了，是不是 ？Q 了。Wait, you won't even tell me what kind of gift you prepared? 你猜猜。Now I'm interested. 是绿色的壁纸哦。I'm waiting. 愁死你了！一打开。The longer you wait, the greater the chance that I'll drink all your wine by myself.Take your gift and come to see me. Oh, this tree. It's under the tree, isn't it? 是啊。哦，我在一个月前买的这枚婚戒，现在是求婚最好时期。他会说 I do 吗？不要讲 I do 啊 ，bro。Are you sure that you have a present? 他的态度。If you found the gift, come see me already. 不要讲 I do 啊 ，bro。他的态度是 do okay。哇，摸了瓜。It's easy to get lost in this weather. Follow the light, handsome. Handsome. I'm waiting for you.哎，不对劲哦，那句 I'm waiting for you， 哎，关门哦。看他是不是神经病啊？这么冷的天气啊，我走过去。哇，我都给了。不是我说这游戏是不是他把我骗过去？然后他说，哎，我家没 what？ 然后他说我家没有烤肉哎，今年你就当我烤肉。哦，看到了。喂，不要走，我来这 OK。感觉他跟他家人会吃掉我啊。我讨厌过圣诞哦，太诡异了吧？怎么会连其他屋子都看不见呢？哦，哇！你把门打得这样开，哦，一堆大夫的账单，我要提醒他整理一下。啊，我女朋友是穷，分手啦，好碎尬耶！新年怎么没有还账单？等一下，完了，不可以改，可以改。干完了，完了，市民，你怎么这么有教养呢？随手关门。哇，这是什么啊？这是我上个月留下的战绩吗？人呢？那你要出来啊，王八蛋！你看是不是？他一步一步引诱我。我该不会是进错别人房子？人家有个阿妈穿着内衣出来。What the hell are you doing, big boy？ 这幅画没有画的哦。哇，很抽象哦，这游戏。大作。喂。那分手喽、哦！这个血声很恐怖，喂喂，这是恐怖游戏吧？这不是恐怖游戏吗 ？Hello， 哦哦 ，so charming，Judy， where are you？ Where are you？ Did you sink into the snow？ Hurry up， I'm getting tired of waiting。我进来喽。我已经在你家了，但没看见你啊！你自己有点乱。No， 我已经在你家了。What does inside your house mean? I'm standing at the door and I didn't see you come in. Hey Santa, it looks like you broke into the wrong house. Get out of there before you get. 不要玩了，我要照明老二哦。哦，不是，干，我要干嘛啊？现在？哦，不可以开，拜。干很暗，怎么走啊？干很黑呀，我看不到任何东西啊。Bruh. 哦，靠背。那不要冲出来哦，我反面哦。喂！听春风飘一飘，心情跟着摇摆，快跟我，叫你一起跳起来，打开你的心。很好玩是不是现在啊？很好玩是不是？啊，我上个月的战绩也不见了，我要立刻再重新做一杯出来吗？我感觉他会害怕我的战绩，太暗了，不行，太暗了。I can't see anything。
杯。哦，赵明丹，赵明丹，竟然在刚刚站的地方，我竟然在刚刚站的地方靠杯靠杯，没人呐、啊、，Joyce， 喂，讨厌嘞、欸，这游戏是什么？啊，怎么会有块吃尸在这边？我之前好像看过这张明信片，感觉怪怪的，真是抱歉啊！但要我在圣诞节才回来工作，实在太多，你一个人好好过节吧。哪个渣男？我不记得乔伊斯来收藏这些照片，在他的印象中，我的父母长得有些不一样。这不是他家，不是吗？这长了就说这里不是他家。靠呗，靠呗！不，我们进到哪一个校杂部的家啦？看不见，看不见，哦，看见了，看见了。然后只是要看环境而已，你不要给我看别的东西就可以开吗？还有照明弹吗？哦，有有有有，没有东西啊，自己开。Hello， 不不不，我要赶在这个照明弹照完之前先逛完这一圈。卡了卡了，它卡了！刚刚这游戏卡了。What's up？ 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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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代办事项清单，这不是乔伊斯的旨意，有个人在等紧我嚟。今日系个大日子，亦将系我哋两个完美的家人。佢好快就会过嚟啦，需要完成以下事项：打扮得靓靓睇睇，圣诞树、圣诞装饰、烟花、戒指。佢不能离开，他已经来了。What the fuck? Honey, are you there?这是谁呀、啊？这乔伊是他妈吗？那阿姨勉强没有幸福哦。还是说这就是乔伊斯他在自导自演是不是 ？I see you。哎呦，还会低头哦！哇，作弊耶！我没见过有一款恐怖游戏是 Stop。Stop！ 那我会打你哦，你不要以为玩的是男生，玩的是女生哦。小文麻痹 ，What？ 是谁呀、啊？然后女朋友这个时候不要打电话来哦，打电话来就是他故意阴我的哦。哦，啊、好呗，他回来吗？啊，决死一战，你以为我会怕你是不是 ？Bye。嗯嗯 ，What？ Bye。哇哦！拜拜拜拜 ！What? What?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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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can't see. I can't see anything. 不要突然冲出来哦！照明弹呢？照明弹呢？是就是 What? 嘘嘘嘘嘘嘘！哎，我刚刚第一次点的时候明明没有这么快了 ，OK？ 这游戏是在干？快呢？快两步了！他一定冲出来，告诉你，还一定冲出来，我没有开玩笑。你怎么办？不，王八蛋，跟他一样小儿麻痹是不是？哦，你走。我要哭哦。女朋友来了，来听你怎么解释、啊。Mark, stop scaring me. I know that you're here. I found the Christmas tree that you knocked over.走好慢。Why did you take off its decorations? Do you even know how long it took me to decorate it? 什么意思？他也进来了这边。不是我干的，乔伊斯，听这，我一直被锁在这里。乔伊斯，这里闹鬼了，不是我干的，不是我干的。You mean it wasn't you? Then who's walking around my house? Mark, seriously, don't scare me like that. What's going on? I don't know. 你不会相信我的，乔伊斯，我好像出现幻觉，走廊变得越来越昏暗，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我跟他讲一，他会明白吗 ？Q 吧，我不知道。Mark, do you need help?I can wait. There's someone here. 是吗？他很担心。我觉得是他在自导自演哦，不帮你付账单而已。喂，那个有三个水晶球在那边。我现在没有照明棒啊。他人呢？啊，不是他鬼呢？离开吗？这东西正好能塞进那扇诡异的门的插槽里，我得找到三个这样的球。OK OK。Stop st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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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op。
Sweetie, where are you? Not here. 没有人 ，OK? Bro, stop! Let's celebrate together. No. 你的白色高跟鞋我不喜欢 ，OK? 分手了。不要跟我讲，这个就是写信来我家那个人哦。哎，啊，原来我，好呗，原来我还有啦，哇！幸好我视力出奇好，不然刚刚都看不到这边有个桌子 ，OK？ 哎呦，看不到那个东西啊！人呢？照理来说应该走了，不要再回来哦，回来作弊哦。答案怎么都不明的，我要找三颗球。What the dog doing? Shit! Bro, stop! Stop! Shit, shit, shit! 哎，一颗一颗开门 ，Bro， 牵着线，牵着线，牵着你两颗 ，Bro， Bro， 开门 ，Stop！ 干你啊！是没 YouTube 不允许这种画面 ，OK？ 快两步，我预了一个小时玩完的 ，OK？ 讨人厌，女的反应，你是可以进的吗？不可以锁起来了。Excuse me， 这样的话，照理来说应该就是我扫到这边的照明弹，然后我要回来躲在这边，然后再看他有没有回来一轮，我才可以出去了，不是吗？强迫你一定要躲一阵子就对了啦，这游戏靠腰靠腰 ，OK？ 然后我要把这个该死的门打开，然后我再藏起来。我要先等他回来一轮，快点啊，我比较有了啦 ！OK OK OK， 嘿。You就是你，请给我一点时间，不要突然转过来，操你鸡！兄弟 ，Honey， don't make me hurt you， don't make me hit you 啊！你本地无刀，这个毒吗？怎么等呢？你走，他会回来吗？知道不？回来我要退费哦，不玩那个游戏。我一转头啊，应该都会在我后面屁股那边盯着我吧。不要，这可以蹲吗？这游戏不能蹲。他好像不会走回来耶，没有哦，脚步声来哦，不可能，一颗照明弹都没有啊，什么刻薄的吗？这游戏，操你！拜。Hey you， 就是你，我要走去他后面，告别再给我一点时间，照明弹是你。请容我躲这里。OK， 笑砸破走了，各位笑砸破走了。拜拜 ，Jeremy， 不知道他应该叫 Jeremy 吧？看他那骚样子叫 Jeremy，OK、okay。又可以躲。啊！要有事没事喝啊！我给我你喂，太牛！哇，胸前开很差嘛！哦哦哦！不要 ，YouTube 不喜欢这么不健康的画面哦。拜，哇手，那手是充值礼包买的吧？那恋爱呀，你们恋爱呀，恋爱呀，哪天惹到这种笑砸破你，我不知道。一下很近。可以探头，可以探头啦！我等下出去了，我就要直走，是不是？真的很丑啊，白色高跟鞋，怎么会黑裙子配高色高跟鞋这么没有 taste 呢？嘿，你就是你，没有 taste 的台女，跑到，这边 ，Thanks bro， 哇，是什么穿山甲哦？他爬过这边的，不要这么大声啊！是这样，第三颗在这边吧，你不要只会愣啊，你要出来啊！好像不是在这个房间呢。你看，我又要浪费我的照明弹啊！我有七颗，哎，看起来威力十足，似乎能用来剪断。OK OK OK， 我不在这个房间了。我跟你讲，一剪他一定来。哎呦呦！哇哈哈 ！I'm waiting for you。蹲下呀，有种蹲下呀。
臭味。他等一下应该是往左边走吧。Stop running away. Okay. Stupid AI. Bye. Why are you hiding? 没有啊，在旁边靠。We are made for each other. We must be together. 他怎么站在那边不走？我是不是说，我记得客厅好像有一个被锁的门，是不是 ？Yes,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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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 Yes, yes. Ah, baby, 有 logic 啊。他在这边想。我刚刚那边差这么远，怎么会听到呢？在干呢这游戏，你们准备好了吗？拜，我已经把那边关门了，就算他开门也必须要有时间，必须要有时间，时间，时间，开门，开门了，开到明天再开给我，没关系，这边看起来安全多了。富有圣诞装饰盒的品质，这些玩具就是乔伊斯家的圣诞树。那个疯女人提到说装饰圣诞树什么的，如果拿走这东西满足她的念想，说不定会分散她的注意力，好让我偷偷摸摸的溜进去。溜进去哪里？她群里吗？不好吧，很臭哎。拿了啦，拿了，哪次不拿？拿一拿，不用卡到这样是不是、啊？直接拿着我2060显卡。走廊变很长哦，这走廊变很长。他等一下又要冲出来了 ，OK safe， Hello， Yes， 啊，只给一根，夹断你这只猪手啊！快点呢，开门还要按，白痴哦！来啊，把你自己装饰成圣诞树 ，OK。Ling ling gum bell, ling ling gum bell. Hey, Mark, I think I'm hallucinating too. I saw someone at the window. 啊，在假假，他在假假。I'm just seeing things. Yeah. 是吗？他穿什么颜色高跟鞋？啊，说不出来，说不出来。乔医生，你现在应该报警啊！报警啊！靠背。I need to understand what's going on. 你没有报警，你就是内鬼。Please tell me what's going on with you. 你竟忽然就躲起来。感觉像做梦一样，这房子在变换形态，还有个校杂破追着我不放。我好像找到你的圣诞装饰，一定是他带过来这里。但是 Q 啊，讲一有些没的。You saw one, right? But if it's true, fine. You said I need to hide. I'll do that, and then. Hey, what? 是啊，这边笑还是在我那边笑啊？哦，不行了，哎，乔医师，我先走了啊，我几个要 time 点了，受伤 ，OK， 我去找乔医师是不是？啊，找得好，找得好，拜拜拜，我先走了。有没有什么武器可以拿来东西哥啊？是把梳子不能啦？做个勇敢的马来西亚人，做个 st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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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un bro run oh no open the door please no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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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拿过来过来啊！来来来来，跟你捞啊 ！What？It's beautiful. Don't go anywhere. I will be right back. Okay. 哇，你没事吧？蜘蛛侠四是你演的吧？走路为什么还不跑？神经病！靠背，让我走出来，不让我离开。我应该是要走来这边的吧？可以开吗？可以哦。他现在走了，这有东西啊。没有没有，这样，这里肯定是他的秘房。咦、嗯，怎么会有地下室？你不要跟我讲有第二只在这边。喂喂喂喂 ，OK OK OK， 我手机有狗叫。Mark, she's here. Yes, yes. Bye, 乔伊斯。Bye, 有缘再见了哈。就说爱情是坟墓。Mark, these aren't hallucinations. She isn't human. 我知道了，开门了。I was hiding just like you said. I had time to prepare before she found me. 是啊，刚刚去找她。I launched fireworks at her.
Hmm? It seems to have scared her off. I don't think she likes bright lights. Try to find something similar. Maybe that'll help you. OK, 我已经把我的激光老二掏出来了。你认不认识他？他怎么知道我要来找你？我明白了，我需要找到能发出燃光的可燃物。乔伊斯，小心点，千万别走神，活下来是最重要。一吧，那时候还讲一些有的没的是在干。Okay. We'll get through this. We have to get through this. Yes, yes, yes. 该电话 please. Mark, she can come back at any moment. 别问我，我要逃跑了。继续躲着，千万别发出任何证据。找到闪电人更多烟花，是人了，把他赶走，把他赶走。I'll try.I hope it works. 是啊是啊，开门呐、啊，开门呐、啊。I'll try to call the police, but I don't think they'll arrive here fast enough in this weather. Good girl, good girl. Yeah, yeah, yeah. 听 Daddy 的话 ，OK. 按啊按，怎么按这里？这边应该有什么地下通道，我可以跑出去了吧？喂，喂，谁在那边装神弄鬼？同类的，等爹来之命。入神、啊，走走走走，不要听。靠背靠背，他来了，靠背他来了，完了完了完了，完了完了完了，完！OK OK OK， 可以趴可以趴，我不会回头 ，OK， 我不会转弯。那照理来说，去找乔伊斯应该没有这么快回来的。Rose Star OK、啊。所以是什么啊？他是没有看到我，还是故意跟我玩抓迷藏？是不是丧心病狂？这世界就不应该有女人这身份，你知道吗？凯尔，用脑啊，男人！女人癫，男人没用，这游戏，这又可以走。什么声音？他是从这里叼出来的吗？爬进去是不是？Surprise! Holy shit! Open the shit! Hi. Yeah, 也太烂了吧 ，bro！ 是没有路嘛？靠腰！哇、哦，刚从自己爬出来，我没有看到，靠背死你！有鬼啊，是没？快乱进了呗！我要先来挑这个蓝色的歪牙。哦，圣诞装饰哎，酷哦！哦，这是那个安哥。Oh no， 安哥 ，stop OK， 安哥，你女儿精神病。Nice OK， 现在要去找红色，来啊，速战速决的。收购你，那边抽抽三小抽，哦，可以走这边捷径。他往回走了 ，OK OK， 我听他的脚步声往回走。这边可以躲，这边可以躲，我先来这边，靠背。什么邪教派对？所以什么他杀人这栋房子的主人嘛，然后在这边搞什么邪教派对 ？Get out, bro, get out！ 现在不欢迎你 ，OK？ 那就给他 get out， 你 get out， 你要往左走啊！他会走近吗？不要 stop！ 我想阴我 ，OK， 那二十块我甘愿给你了，可是我不能。阿妈，灯泡发亮啊，阿妈，阿妈，等一下，阿妈，不是我躲进来干嘛？我还没拉闸，来闸，闸在你啊，啊，闸在阿妈上面没有，哦，闸在这边。哇，阿妈！哦，阿妈被电到，阿妈被电到，阿妈被电到飞起。原谅我 ，OK， 阿妈，我要通关，我付了二十块了，我没有办法不付通关。Hey yo, what's up? 滚！是？What？ 剧情吧。哦，
哦，我手很丑哎，啊，泥土捏出来啊。Last. I need to get ready. 啊，妈出卖我哎，他一定会发现我是不是？哇，吓死我！现在讲。Bye. 哇我要跑哪里？我要跑哪里？我要跑哪里？是不是在追着我？真的是追我！哇吼！哇吼！等一下！我要跑哪里？我要跑哪里才是问题？靠背，靠背，靠背！男生可以进去吗？可以进去？不能进去啊？为什么可以蹲？不能可以蹲？歧视男生！这游戏歧视男生！什么你？出去！哇！对，喂！白条上楼啊！白条，丢！白条上楼！他走蛮慢的，他是给时间我，不是吗？还是我躲起来啊！哈哈哈哈哈！哦，没有啊，他知道我在哪里。跑下来，我出去。哈，没中吧？OK， 我现在跟回他的歪压走 ，OK。好，我们现在跟红色的这一个歪压走，前面转右，前面转右，然后来到这边，是不是？来到这边，他应该就要跟蓝色那一个分开了。对，然后我就去往这边走。就往这边走，就走到去哪里啊？这边我有来过吗？哦，对啊，门啊，这边神经病啊，什么来的？不知道啊！来，来呀，跟我动手术，黄金右手啊，我，等 touch， 敲死他！哎，人呢？圣诞房门钥匙，这把钥匙把那个……哦，要钥匙！我来开开 ，Hello， 有人的秘密，谁的秘密？哦。让我看看你的秘密，一整箱烟花，哇，这个可以报警抓他了吧？如果他真的怕强光，那这些肯定就能派得上用场。或许我可以给他设下陷阱，我只需要找到能够分散他注意力的东西。我的戒指被他藏哪了？啊，我要拿我的求婚戒指 ，bro， 你要确定哎，这一整箱来拜天公而已，来炸人了，炸一个席都没整啊，是吗？来啊，打架！我现在有一整箱烟花，你看你用我女朋友一样烦我了，不要烦了。Are you there? Are you okay? 还没死啊，我没事，你呢？拜托了，说话先，我想选一耶。你 scared her away, Mark. This bitch is afraid of bright light. She left me alone, and I don't know when she'll be back. But now she's gone. 对啊，她来了我这边啊，靠边。她冲进来的。我没有啊，快点开电话，快开电话。赵宇先说，我找到烟花。我找到烟花了。That's good. Okay. Now we have a chance. We can do it. 不对劲，这女的不对劲。Where you are right now? So I gave them my address. Find a window they'll be able to see you from. Try to get up to the second floor. Second floor. 你不要骗我，骗我我生气哦。Second floor 在哪里？有东西在拎耶。哦。拎起来沉甸甸的，我不认为这个东西可以阻止下去，要找一些强烈的工具，换个角度。对，不带你这样玩了 ，OK？ 快点啊，进去啊！耶，赢啦 ！Hello，It's me。这是哪里啊？洗衣房。哦。他没有骗我哎，警察叔叔来了。But bro， 他不是人吧？警察可以对付他吗？放两粒催泪弹给他塞哦！我劝你不要这么不自量力哦，放我走哦！哦，那我叫的可是底下姐姐没管我叫的可是香港警察哦，看到人就打的哦。对，他们来了。Yes， we did it。不，先救我 ，bro， 先救我！八蛋！是。You need to find another window that's more visible so the police can see you. OK， 我先找一下有没有照明弹。第一次感觉香港警察这么有安全感。Let's go。哦，他们下车了。喂 ，Hey，I'm here。是他，等什么？不是我。啊！警察被射了，不是他被射了。神经病！救援叫一辆车来，叫整队被俘队来呀、啊！你看，God,
Did you see that? They're all dead. We'll never get out. She'll come for both of us. 振作起来，现在可不能害怕，我们没事啊！不要打击我的信心，你死就好了，我不想死 ，OK？ I heard her mumbling something. I don't know if this helps, but she said something about the gift she finally got. What? And one more thing, I saw that she threw one of the cops through the window of your building. Try to find him. Maybe he has a gun on his body. Okay.Let's go. 不，我们不应该缴枪，你知道吗？我们应该找催泪弹。自己开，要不可以？我的报警也没有用哦，这游戏是怎样？自己开，看。Mark, how are you?我找到一副望远镜来正对着我家，我找到他写的笔记，上面全是我日程安排，有吗？找到了笔记吧 ？Notes? What do you mean? 完了，这个好像是没有用，他在监视我们俩，他正在监视我，他在监视我。I thought so. All this time, she was interested in you, not me. You are connected to her in some way. Mark, tell me, do you know this woman?我们以前约会过，哦，我从来没见过他。我们以前约会过啊。You were dating? Why didn't you say this before? 你要我怎么说啊？他品味这么差，穿白色高跟鞋。我找到证据才确定那个人是他。他现在看起来像变一个人。我找到证据才确定那个人应该是他。神经病啊！我现在要逃命啊！靠背！我发现这个人糟糕不行，他疯了，开始杀我了。他疯了！那你不要疯哦，拿枪绑你哦。So that's why you moved here from your city. 那你家用的？ The things that she does, was she able to do them before? 她做邪教仪式啊，做邪教仪式啊！现在去搞每个月噻，不要再问了，不要再问了。So this monster wants you back. Mark, thank you for telling me. 他是不是在试探我啊？他已经知道所有的事情了，是不是？然后在试探我说。你认不认识他？当天的热忱，他一直跟着我，却不会告我。他走了，他不会再打搅我未了。妈买咗一枚戒指啊，是给我的吗？佢系咪想要我翻嚟啊？妈同父母断绝咗来往，咁几好啊。咁佢同边个来往啊？呢啲朋友只会阻住佢嘅道路，我一定要撇甩佢哋。妈一个人过圣诞节，而家系时候啊！佢要去搵一个贱女人啊！他一直都在跟踪我。不，我女朋友也怪怪的，说不定他们两个。联合起来，你知道吗？说不定真正的大魔王是我现任女朋友，他利用那个前女友去做那些智障事情，他哄她，你去跟恶魔做交易。然后呢，我们来看这男的会不会说实话，用于解释找到枪。收攻击，说啊！不是，为什么他现在看到我不攻击我？为什么他现在看到我不攻击我？不是，有蹊跷。两个疯女人，那叫你们不要谈恋爱啊！为什么要谈恋爱啊？女人就是个错误。看完了是没？总有一天女权主义者会找上你。走。Stop. How is she better than me? 你把不会穿白色高跟鞋、啊。干嘛换衣服啊？哇，现在哇，全身白色，我感觉还更丑。Made in China， 这照明棒。脏。拜！不跟我玩 ，Cookie。即便走到最后，我还是没有办法鼓起勇气，没人跟他散步聊聊，是写一封信，就搞就告诉他，我唔会再翻嚟啦，你唔使跟住我屋企人啦。哦，这是男的，全部伤害佢哋，佢哋唔知我喺边度，我都会将我收嘅位置同佢哋讲，我真系知道被盗咗，而家都个所作所为，我再顶唔顺啦。你从高原都拒绝走，而家又控制唔住灵魂思想，我又你嗱，你叫你周到佢哋，对唔住，他爱我。What the hell？ 我讲这么多，他只是画了那一个重点，他爱我。OK， 这已经不是台女，是港女。OK。
不能上去啊，在上面嘶吼呢。You need help, ma'am? You can't park here. 我过不去。他来追我，我要躲哪里啊？哦，然后爬这边上去是不是？我现在爬对吗？Hey. I thought you brought the ring for me. You don't love me anymore. I'm not giving it back. 得，你攞去啊，攞去啊。It's mine. 我再买多一只嚟啊。哈 ，easy. 哎呦，你有洗碗？妈，看到这游戏有点生气哦。这里是他房间吗？跟人一样没有 taste 啊！有一根照明棒，那修起来有点新，有点湿啊。我行错路，踏错步，小心痛，心眼泪流，痴心。小心头，哎，你吹泪弹呢？一把上了膛的手枪，你的酒馆哦没，子弹在我心里撒。我真喜欢这个，立马冲他开枪，只是徒劳，那个速度实在太快了。别别别，我连警枪都伤不了他，我首先要想办法分散他的注意力。好。拿枪没用啊 ！What？ 不要烦了，我在找催泪弹呢。我找到警察的尸体，他身上有武器。我找到一把枪，现在感觉好多了。我找到一把枪。It's good that you feel optimistic. Yes， 棒死你！ Be careful. 你看，他越来越不对劲了。If you decide to shoot, it will be loud. Be prepared that she will hear and will come for you. Also, how you know？ 你看了攻略啊？Are you serious, man? 现在是时候。哎呀，怎么了？你快点讲啊，不然我没有剧情看。I know it's silly, but I need to be sure that it is what I think it is. 你说是卫生巾？你用的那一款整天露出来，我受不了。你问是因为戒指，我想向你求婚。别这么说，我们绝对会活下来。我要亲自把它送给你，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到时候你就知道。You're a cute bastard. Yeah, I'm bastard. Okay.我还有更 bastard 的，你要看吗？ I'll find out what this bastard， 乔伊斯记住了你的答复，什么意思？乖乖的，我现在有枪哎，枪怎么拿？绑死啊这个人妖啊！我知道了，该不会是等下我找不回那个戒指，是不是？然后就轮到乔伊斯露出真面目，肯定是这样子。哇、哦，酷 man， 二零古堡我来了。你的酒馆对我打了烊。那我有枪哦！哇，他有瞬移，完了，完了 ，bro， 射他射，射他心口开花。呀，喂，再射，再射，哇，再射，再射，靠边，我要射哪个？哇，我不该不会只要射这个吧？哇！品味呢？女人，人呢？出来！射死你这王八蛋！不见了！我有走错吗？啊，是谁啊？姐 ！Bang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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哦，我找到我的婚戒了！来！他对这枚戒指很是着迷啊，要是把它放在树下，肯定会引起他的注意。我再也躲不掉他，我们要给这一切画上句号。他一心追逐，我一心逃跑。现在我们俩走到了尽头。What's up, Joyce? Mark, I heard gunshots. Are you okay?
没事，我好像把他吓跑，起码当时是这样。我好着呢，我想我找到方法阻止了。我好像找到方法了。You know how to stop her? Yes. Tell me. 忘记还是女人，我身上有个准备礼物的，她想抓住我，我会用那些礼物来降服她。Did you find my present? Good. Good, good. You know she stole my Christmas decorations for a reason. It looks like she's obsessed with spending Christmas with you. Yes, yes, yes.Maybe if you put a present by the Christmas tree, it will distract her. Yes, yes, yes. Just don't forget to put the fireworks everywhere first. Oh. And Mark. Oh. Please, be careful. 有料有料，我这女朋友有料。什么音效啊？也是没事给我放这种音效。哎呀，不对劲，不对劲！我要先去有音乐的地方吧。哎，不要跟我讲要打大 boss 哦。我要先放吗？来，让你过一个充满回忆的圣诞节。You chose me. Yes. Yes, I choose you. 喂、哎、喂、哎，等一下，这桶是不是炸药？ Thank you. 是不是炸药？是不是炸药？你死呀，小杂婆！拔枪啊！拔枪还等什么？是什么 ？I'm saying. See my say， 我不知道。哎 ，see my say， 哎呦，哦哦哦 ，see my say。看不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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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爸比，过来，过来，过来，妈咪这里，过来，妈咪这里。嗯，对对对，过来，乖乖乖，神枪手。烧到你十公开花！等一下，六六，等一下。分手后的几个冬季，今天是星期几？偶尔会想起你。乖乖乖乖，我再试一次哦。OK， 不是应该这样玩的吗？把靠背浪费了，世明，你妈你傻。我要开门了，开门！哎，开门怎么开？哎，开门啊！我操！我怎么不能开门？你牛！开门啊！靠腰！哦，我要射他是不是？完了，完了，我浪费了两个。哦，这样开就好了是不是？还有人呢？喂呀！喂呀！嗯，我再试最后一次，再试最……哦 ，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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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乖乖乖乖乖乖乖！哎呦，烟火！OK， 心口开火，哇！耍奸臭王八蛋呢、啊？啊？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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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还在这里，还在这里，冲冲冲！来，不带你这样突然逃跑的哦！快点，快点、啊！两个礼拜以后，《速度与激情九》，两个礼拜以后 ，What？ 哦，我绕了三个圈，我都没看见他。哦，看见你了，来来来，王八蛋，来来来，来来来来来来来，看看看，过来妈咪这边 ，bang， 嘿嘿，好玩，乖乖乖乖乖，乖乖乖，走快两步啊，嗯，没礼貌，叫你过来，在那边给我慢吞吞，人呢？哇，玩偷袭！哦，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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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妈咪，来妈咪这边，对对对，来妈咪这边。靠北，等一下，太近，太近，太近。对对对 ，bang bang， 哇吼！射得一下，哎，完了，没子弹。菩提树下成不是圣诞树下成仙的他，哇，很烧耶他！我一个月就买了这些，直接愿意吗？我看起来是挺愿意的，怎么样？Mark, the doors okay, are open. Bye bye bye. You did it. 等一下，这个光挡住我。I love you so much. 蛮惊喜的这样子。Get lost this time. I guarantee it. Okay, okay, okay. Bye bye bye. Ready? 来看，风又来了。哦，过十二点了，拜天公了。那我要往这个方向走吗？这边才是他家吗？我怎么感觉现在才真正的开始、啊？乔伊斯好像也是圣游戏这样哦。Let's go home.
我不觉得他这个女朋友是正常的哦，我觉得现在才刚开始而已哦。通关了，耶、yeah! ！通关 ，OK， 挺不错啊，挺好啊。他那些惊吓点真的会吓到你。然后他这一个作品好像还是属于序章吗？他好像还会继续开发下去哦，蛮期待的。什么 Restless？OK，、okay. 猩红之血现在处于抢先体验阶段。哎，你看体验了耶！好，那今天这个猩红之血就到这里了。我也期待下一次这个游戏制作厂会制作出来更好的作品了，然后我们也可以继续玩下去。我们下个游戏影片再见，大哥们，拜。